飞鸿塔位于山西省洪洞县的广胜寺景区内，其前身为始建于东汉建和元年的阿育王塔，唐大历四年扩建，明正德十年重建。现塔为明嘉靖六年建成，明天启二年塔身加装琉璃。仲秋时节，走进广胜寺，探访这座世界最高的多彩琉璃塔。飞鸿塔重建于明代，距今呢已经有500多年的历史了。塔身通高是47.31米，属于楼阁式密檐塔。塔下呢还有地宫，地宫内呢有佛祖的真身舍利，是全中国19座佛舍利宝塔当中的一座。在2018年8月29号的时候，飞鸿塔通过了世界纪录官方认证，被确认为世界上最高的多彩琉璃塔。飞鸿塔呈八角形，共13层。民间流传玲珑塔、塔玲珑、玲珑宝塔13层出自于此，外形轮廓由下至上逐层收缩，形如锥体，全塔每一面的琉璃图案都不尽相同，见证了山西民间高超的琉璃烧造技艺和智慧结晶。飞鸿塔的一层呢是楼阁花卉，二层呢是盘龙金刚，三层是佛教当中的八大菩萨，四层是天王牟尼宝珠，再往上就是一些大大小小不同的小佛像了。并且在飞鸿塔每个檐角悬挂的风铎一共呢是有116只，在大风的吹动下，现在虽然历经500年的历史，依然能够发出叮叮当当悦耳的禅音。不仅如此，飞鸿塔与赵城金藏、元代壁画有着广胜三绝之称，共同构成了广胜寺的艺术宝库。伴随黑神话悟空游戏上线爆火，作为游戏取景地之一的广胜寺迎来客流高峰。黑神话悟空游戏爆火之后呢，广胜寺迎来了一个高峰的客流量，客流量呢同比增长是120%。我们明显感觉到游客的这个群体啊年轻化了，国外的这些游客也很多，港澳台的同胞也有很多。我们在飞鸿塔的前面增设了一个黑神话悟空雕塑，让游客们来方便打卡拍照。2024中译天下海外华文媒体网络传播活动正在进行，海内外20余家媒体代表来此参访打卡山西古建。德国侨报编辑部主任刘畅希望通过视频方式将实景与游戏结合，从而加深外国友人和游戏玩家对山西的了解。我自身也是一个黑神话的玩家，看见之后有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，和游戏的环境一对比，有一种穿越的感觉。作为海外华文媒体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做好视频，能更立体地展现一下游戏和现实之中的一些区别，吸引他们来山西